家的花园有多大？10平、50平还是100平？我的花园有90公顷。6月22日，玉兰湖区高端公寓骚扰水岸华庭开盘了，矗立在玉兰湖畔，坐拥无敌湖景，这样的体验可不是随便一所公寓都能带给你的。除了享受玉兰湖的自然资源，骚扰水岸华庭还被各大名校、商业中心、交通枢纽所簇拥。两所新加坡的国际顶尖名校，国立大学与南洋理工大学，都在骚扰的辐射范围内。留学圈火了20年的 SIM， 以及风头正盛的新加坡第六所公立大学新加坡社科大学，也是20分钟便可抵达。玉兰湖区自2008年起规划建设，现如今已是除市中心外最大的商业区，新加坡的第二个 CBD， 遍地的写字楼与购物中心，以及配套的黄庭坊综合医院、科学馆、体育馆等设施，最大限度地满足了居民生活、医疗、休闲、娱乐等各方面需求。而骚扰水岸华庭就位于玉兰湖的核心位置，用应有尽有来形容这个地理位置一点都不过分。说了这么多外在条件，有人说了，那骚扰水岸华庭的内部什么样啊？搜软水岸华庭总占地面积191000平方尺，99年地契，由4栋住宅楼共440个住宅单位组成。项目规划了活动、游乐、会客、剧场、烧烤、健身等多处公共空间，提供给居民的公共设施更是超过60个。而在这其中的园林设计是搜软水岸华庭的最大亮点，项目内外的绿植浑然一体，住家阳台就能俯视广阔的玉兰湖，这也就是前面所说的90公顷花园的由来。搜软水岸华庭的房型也极为多样，从50平米的一房到156平米的五房，能满足不同家庭的购房需求，室内软装也极为考究，厨电与卫浴都采用了国际知名品牌，卧室的设计更是奢华典雅，住在这儿的日子着实让人心情无比舒畅。最后再提一句， Sora 水岸华庭出自名门，由新加坡知名开发商新海翼倾力打造。如果想了解更多 Sora 水岸华庭的相关信息，可以给眼哥留言或私信，关注眼哥为你带来更多新加坡本地资讯。